3528下到120，下高120南方3528。然后山东62减速到18栋，减速18栋南方山东62。南方的3891减速到18栋，减速18栋南方3891。南方38栋东右转脱离，沿阳气向南滑行。右转脱离，阳气向南，南方38栋东。南方38栋东，联系塔台118.1，再见。1181，再见南方38栋东。南方3528，地面风16栋5米秒，跑到2栋左可以落地。2栋左可以落地，南方3528。下头移动。是。喂，你好，南方3891，2栋左航道。高度4900。南方3891，白塔台你好，继续进近，跑到2栋左。跑到2栋左，继续接近南方3891。放人。好，放人。建议15。15。建议15速度。减速板 U。检查。建议30。中后简单。好。最后简单，启动电门连续。连续。减速门移位。移位。调节方向。方向。进行3绿灯。3绿灯。最后检查到完成。是。深圳9954，地面风1拐动6米秒，跑到2栋左可以落地。跑到2栋左可以落地，深圳9954。可以落地啊，1拐动6米，6个。好，检查。塔台晚上好，南方的3栋62，听您指挥。南方3栋62，白塔台你好，继续进近，跑到2栋左。 2栋左，继续进近，南方的3栋62。南方3528，沿阳气向南滑行，联系塔台118.1，再见。阳气向南，塔台181，南方3528。中架倒开。正式。这门倒开。正式。
坚持。检查，开灯，稳定进近。 1,000. Approaching 20 left. $500尺。检查， 500. 400. 机标准。继续。 Approaching minimums. 300. 机标准。 Minimums. 走路。 200. 100. 50. 40. 30. 20. 10. 减速板升起。反喷正常。南方3891，地面风16栋5米秒，跑道2动左，可以落地。跑道2动左可以落地，南方3891。北京塔台东方525拐，晚上好，建立航道了2动左。东方525拐，北60继续进近，分叉车解除。继续进近，跑道2动左，东方525拐。深圳9954，右转脱离沿阳 K 向南滑行。右转脱离沿 K 向南滑行9954。右转脱离。右转脱离沿沿 K 向南。深圳9954，脱离后滑到爬8等待点。回后滑到爬8等待点，深圳9954。好了，爬8等待点啊。好的。深圳9954，联系塔台118.1，再见。118.1，再见，深圳9954。118.1。2动动5，跑道外头深圳999拐。南京深圳9954，爬8跑，等待点。深圳9954，白云塔台你好，沿爬8拐，穿越跑道2栋右。沿爬8拐，穿越跑道2栋右，深圳9954。好，爬8拐，穿越跑道2栋右。爬8拐，可以穿越了。好的，没问题啊。飞机吧？没飞机，没有。OK。 Approaching 02 left. 好，可以穿跑道。可以穿越啊。深圳9954，爬8拐，脱离跑道。 深圳9954左转沿阿尔法滑行，联系地面121点拐5，再见。左转阿尔法121拐5，再见，深圳995。左转阿尔法啊，第一个左转。左转阿尔法121拐5，左侧没影响。右侧无影响。左转。沿格瑞2滑行，在德尔塔巴等待。中午在上海的9318。对面深圳9954，阿尔法向南滑行。 深圳的9954，白云地面沿格瑞2滑行，在德尔塔巴等待。沿格瑞2滑行，丹塔巴等待，深圳9954。沿格瑞2滑行，丹塔巴等待啊，那就是泰国2右转啊。沿尼玛9 Bravo 滑行，在川口3外等待。好，下道和右转啊。Tango 3外等，4号9318。南方354拐，联系塔台118.1，再见。118.1，再见，南方354拐。 好，右侧无影响。右转。待太外等待啊。好的。
19554联系地面101.85再见。10185再接是954。8325继续沿 Echo 滑到朱丽叶2栋外等。Echo 朱丽叶2栋外等，白鹭8325。因为你还是在1954，多一点环境。啊，正是224正是。滑行灯关。南方3819领请我先好几个。3819现在定你5个。哎，稍等，谢谢南方3819。上灯亮。南拐8栋联系地面101.85再见。地面101.85再见，南拐8栋。完全简单。飞了3天都没飞到栋2，天天的是2栋左119，都看不到这个城市。你也看不清楚，因为今天雾很大。对，雾很大，但今天我们的黄昏的景色很好看，一直向着黄昏走。运气差一点，下次吧，下次再拍城市夜景，挺好看的。前2天呢，我上周一天我广州真好看。